当下的那个气氛跟恐惧，到现在都还是印象非常深刻。Hello everyone, welcome to Nico Nico， 我是妮可。好像很久没有这样坐下来跟大家聊聊天之前都是出外景比较多，那也有去了一些跟大家日常生活息息相关的澳洲超市。那今天呢比较不一样，妮可今天要来说故事，要来跟大家聊聊关于澳洲租房这件事情。毕竟来澳洲打工度假，第一件事情就是要找到住的地方。等一下，你不是要说在澳洲被性骚扰的事吗？怎么变成找房子啊？哎呦，你们不要马上就进入那个 gossip mode 好吗？我一定要先讲完这整个故事的背景，我才能继续往下讲啊。OK。好，所以在故事开始之前呢，我要先来讲一下澳洲租房的背景跟模式。那其实背包客来澳洲租房呢，除了日租型的背包客栈之外，就是以下三大类。第一个，房东自租；二，透过 agent 房屋中介；第三，员工宿舍。那当然透过房屋中介租房是最有保障，因为跟房仲之间必须要签订合约，而且是白纸黑字。而员工宿舍呢，就是透过公司或是工头来帮你找到住宿的地方。那当然这背后也有可能会遇到不肖业者，黑心的赚取住宿费，或者是环境很差之类的。那这部分我们就留到后面再来讨论。那第一项的房东自租呢，就有可能遇到两个可能性，一是有合法租赁契约的，第二个当然就是私下房东口头出租啦。但其实说老实话，如果有签订合约，对于房东来讲其实是更有保障的，因为房东的合约内容里面，除了可以约束房客的租房时限之外，也可以有损害赔偿啊，或者是更多的保障条文在内等等，其实对房东来讲是非常有利的。那为什么还是有房东不愿意签合法租赁契约，而选择私下出租呢？而且这个后者远远大于前者。答案当然就是为了避税啦。在澳洲，不管你的收入来源为何，都是要缴税金的，而澳洲的税金也是出了名的重。所以房东们呢，为了规避缴税这个问题，所以常常就会选择私下出租，有时候也会要求房客只收现金，以求没有任何的转账记录啦。那妮可今天这个性骚扰的真实故事呢，就是发生在二房东自租，没有任何合约契约的背景之下。想当年，那时候妮可还是一个涉世未深的新包，第一年要出发来澳洲，虽然事前做了许多功课，但很多澳洲的生活呢，只能体会不能言传，所以当时候就是一个菜包。然后那时候我在澳洲就先决定了我要去的目的地，那是一个属于偏远地区的小镇。那当时呢，妮可希望在前半年的时候就可以积到2签的资格，所以就决定了到这个偏远的小镇来落脚，作为我第一站。那由于呢，当时是这个小镇的丰收季节，所以其实很多背包客都已经到了这个小镇卡位，在等待工作机会了。所以呢，当时这个小镇的住房是一位难求啊。有些背包客呢，甚至为了要卡位，不惜住在沙发上。那就在我为了找房焦头烂额的时候，在小镇的脸书社团上，有人回应了我的找房贴文，那给了我一个即将空出的 share house 的资讯，刚好那天会是我抵达澳洲的日期。那当时我觉得很幸运，可以在这个一房难求的时候找到这间房子，然后看了照片也觉得环境不错，而且我也不需要事先付租金，所以我也没有特别多想，就一口答应了。没想到这就是噩梦的开始。而这个噩梦在我抵达的第一天晚上就开始出现蛛丝马迹。那在经历了好几个小时的飞行啊、转机，当时候还没有 COVID 的出现，所以不用 PCR 隔离检疫等等。那当时我很幸运，我在台湾就已经联络好了一个愿意以顺风车来接机的大哥。但其实这整个过程也是百转千回啊。在我寻找顺风车的同时，其实我也遇到很多诈骗的案例。当时我乘坐从台湾飞到澳洲，在马来西亚中间转机的这个机票呢，只要7000多块钱。
那这个诈骗哥呢，就在脸书私讯我说，那他可以提供这个顺风车接机的服务。我就问他说，那这个价钱要怎么算呢？那这个诈骗哥呢，就开价了650元，可以从机场接机2个多小时到我的偏远小镇去。那当时我就想啊，650太便宜了吧？怎么这么佛心啊？但为求确认，我就问他，是台币吗？但他回我是澳币。What the？ 大家知道澳币650元是多少钱吗？是13000元台币。当时我心里就在 murmur 说，我7000块都可以从台湾飞到澳洲了，如果我在澳洲还可以从 Melbourne 飞到布里斯本，大概飞3趟吧，你竟然一个2小时的车程要跟我收13000块台币，是不是骗我没有换过澳币呢？那最后他看我有疑虑，他还自行主动降价到450元澳币，然后回我说这只是油钱了。所以尼可在这边奉劝大家，不要轻易相信网络上的那些好心人，尤其不要因为对方是台湾人就放下自己的戒心。这世界上坏人还是很多的，好人也很多，但防人之心不可无。那最后呢，我也幸运的找到了好的司机，那也 share 了很合理的油资还有接机费用。但没想到就在我落脚租屋处的第一个晚上，就卷入了跟乡土剧剧情一样的抓奸戏码。Story begins. 那当然呢，尼可抵达了租屋处，因为房东不在家，所以他事先有告诉我钥匙藏在什么地方，我自己去取。所以我们抵达的时候呢，我们就自行的把这个行李拿到我的房间去，没有跟房东见到面。但幸运的是呢，这个房子跟照片一样，都是很明亮、整洁，是很干净的。那晚上我就开始整理行李，整理到一半，过没多久，房东就回来了。那他带着他的一位朋友来家里一起吃肯德基。但因为我从来没有见过房东本人，所以我就下去跟他打个招呼，自我介绍一下。那就在我们自介寒暄的同时，房东的女朋友就打电话过来了。原来呢，房东的女朋友因为签证到期，所以在我抵达澳洲前2天就已经先飞回了台湾。那她就是打电话来跟我确认说，到底抵达了没有，settle 的怎么样了。说老实话，我觉得这个房东的女朋友是一个很好的人，那也很照顾身为新包的我。但就在我接电话这个同时呢，这个房东的女朋友呢就问我说，你抵达了，那你有看到我男友吗？他在家吗？那我当然就是回他说，在啊，在客厅跟朋友一起吃饭。但这时候房东女友非常紧张的问我说，什么朋友？女生吗？尼可才刚抵达澳洲，都还有时差，根本不知道谁是谁，所以尼可也只能回答他，我不晓得是什么朋友，但对，是一个女生。那这时候房东女友就突然起飙，然后对我吼说，把电话拿给他听。我在现场就很尴尬，我想说，什么情况？发生什么事了？但新包菜包不知道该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就傻傻的也是把电话交给了房东。那这时候呢，房东就起身跟他桌上的这个朋友说了一声excuse me， 然后拿了这个手机就往这个门外走去。但因为手机是我的，所以我也只能在旁边等他们讲完，我才能把手机拿回来。所以我站在门口的时候，就能听到我手机里面传来对方的怒吼声。原来啊，这个房东故意将电话关机，所以房东的女朋友没有办法找到他。那当我走出门口想要跟房东要回我的手机的时候，就看见呢，这个房东把电话拿得老远，然后一边在那边不耐烦的翻着白眼。那房东呢，见到我开门，他就把电话切掉了，然后转头跟我说 You know, we won't have any happy ending. Her visa expired, so she won't come back to Australia anymore. So, you understand me, right? 那我当时一整个懵，我才刚到澳洲3个小时，连谁是谁我都还不清楚，就马上上演了这个抓奸的戏码，我还糊里糊涂的变成了缴获其中的传声筒。你现在问我说，你懂我的对吗？ No, I don't understand. I don't understand at all.But I didn't say anything to him. I just nod. 然后把手机要了回来。紧接着呢，有室友回来了。
原来这屋子里面还住着一对跟尼克一样来自台湾的室友。那我见到他们就像见到救命稻草一样，大家稍微自我介绍完之后，我就把刚刚的情况跟他们说，然后问他们说，你们知道是什么情况吗？当时候他们的回应是说，所以是抓奸抓到咯。那我看到他们这个一点都不意外的反应呢，我就想说，看来这个房东可能有一些记录或者是人品不好的印象。那没想到这时候我的电话又响了，房东女友又打来了，我又不好意思不接，所以我就接起来，又尴尬的站在旁边看他们各种质问跟打死不承认。那这样几经波折之后呢，这个房东也没了兴致啦，所以也没有时间跟他的跑友好好聊聊天啦。加上大家室友都在，也目睹了这一切，所以呢，本日约跑告吹。所以我从第一天抵达澳洲开始就发现，这个房东的人品可能有那么一点问题啊，但没有想到之后更严重。接下来几个月，我看到了这个房东更垃圾的一面。垃圾，废弃物的统称。各种酗酒，酒后会开始脱衣裸体跑到大街上去鬼吼鬼叫，骚扰邻居跟访客，各种疯狂脱序行径，真的是吓坏尼克我。后来甚至因为被跑友甩了，所以开始感到郁卒，开始呢传一些奇怪的简讯给我，照三餐的早安晚安，甚至有时候还会有那种语带猥琐的简讯，说我今天在浴室看到你的小裤裤咯。那这件事情就让我觉得恶心跟不舒服，所以基本上我每天都是过这种担惊受怕的日子。那好家在是当时我是跟那时候的男朋友一起来到澳洲的，因为有他在身边，所以我才比较安心的可以继续住在那个房子里面。那很多人就问我说，为什么不赶快搬走呢？除了我稍早说的当时的丰收期，所以一房难求之外，可能我的个性也好，或者是因为心保的关系，所以不晓得要怎么处理这样的事情，也就比较消极的得过且过的继续住在了那个房子里。那直到有一天呢，当时候你已经开始工作了，也有一些 coworker 或是 colleague， 所以我邀请了他们到我的家里来烤肉聚会。那当天呢，大家也是玩得很尽兴很嗨，没想到当天那个变态房东就对我的朋友伸出魔爪，不是咸猪舌。酒过三巡，差不多这个 party 要结束了，那我的朋友也差不多要离开了。我的房东呢就 acting like a really hospitality， 所以他想要跟我的女性朋友拥抱 say goodbye，但没想到他竟然伸出了他恶心的舌头，舔了我朋友的脸颊。据说呢，当时呢，这个变态的舌头呢，其实是朝着我朋友的嘴巴要去嘟过去的。还好我的朋友闪得快，才没有被强吻，但却还是没有躲过那一条恶心的猪舌头。那自此之后呢，我就更加确定了我必须要搬离这个地方了，所以就开始慢慢的找寻新房子。但你可真的要奉劝大家，一定要相信直觉，只要你看到苗头不对，就一定要马上搬走，不要跟当时的尼克一样，我算是一个反面教材，因为接下来的事情更扯。就在我慢慢找寻房子这期间呢，这个房东的女友从台湾飞回澳洲了。那大家还记得这个房东呢，一开始大言不惭的跟我说，他的女朋友因为签证到期的关系，所以再也不会回来澳洲这件事情吗？原来啊，这一切都只是为了糊弄我，让他的约跑行程顺理成章啊。但你可没想到的是，这两个人竟然复合了。但只能说，牛迁到北京还是牛啊。这个变态房东呢，在他的女朋友回到澳洲的前一个晚上，竟然还偷偷摸摸的带了跑友回家。那恰巧呢，家里的4个室友呢，其实都有悄悄的看见了。只能说大家都有长眼睛，只是你没长脑子。自以为偷偷摸摸的没有人发现，但没想到这件事情呢，也种下了之后最惊悚的一个晚上。女友回到澳洲之后呢，这两个人时不时就大吵。那这个房东呢，因为有点做贼心虚啊，见小灯熊气，他的酗酒问题也就更加的严重了。那这个酒后的语言暴力呢，我们在房间都要捂着耳朵才有办法入睡。直到那一天晚上，这个语言暴力
变成了肢体上的暴力。当天晚上他们两人大吵，房东女友的衣物全部被丢到了房门以外，甚至被丢到了大街上去。那在衣柜里面剩下的这些衣服呢，则被全部扯烂。房东女友逃到室友的房间去，这个房东还气急败坏地跟了上去，追过去要打他女朋友，是刚好被室友拉开挡在他们中间，才没有被挥拳成功。那室友就赶紧来敲我们的房门跟我们求救，而那个房东其实有在健身，壮得跟牛一样。那当时家里面除了我的男朋友之外，其他清一色都是女生，所以其实大家都很害怕。当时房东还作势拿出手机拨打000，对他的女朋友叫嚣说：报警啊！你敢报警吗？然后最后自己龟缩把电话挂掉。那当时基于这个心理，产生了台湾人必须要保护台湾人，然后也不能任由这个女生被人家欺负的这个心态，所以呢，我们就出面劝架。那第一次呢是让我的男朋友呢出面劝架，但对方的态度非常的差，一上前呢他就开始叫嚣 What do you want? Go back to sleep. 继续让男朋友跟他硬碰硬，其实也不是办法，所以第二次呢，就由我出面来打圆场。然后我就对房东说：“发生什么事了？现在很晚了，大家明天都要上班，让大家回去休息吧。”最后这个3催4请呢，才把这个喝醉的有暴力倾向的房东把他请回了他的房间，而这个房东女友呢，则待在室友的房间内休息，直到隔天。隔天，房东酒醒。起床忏悔认错，甚至到了城市里面的印度神庙去发誓说他再也不会喝酒了。那这件事情才稍稍的告了一段落。当你以为这就是事情的全部了，当我们以为他不会再犯了， But dog is dog, never change。 有一次房东女友不在，这个房东又喝酒了。当时家里只剩下我还有我的男朋友，我当时的男朋友其实已经在房内休息了，那我则是在客厅准备隔天要吃的 smoke 跟午餐。结果这个变态房东就默默的飘到了我的身后，非常猥琐的拿出了手机给我看一个美女的照片。他就问我啦，这个女生很美吧？然后我就回答他说，很漂亮啊，没错。接着他又说，我觉得你长得非常像这个照片里面的美女。那我也就很尴尬的虚应了事说，OK, thank you。殊不知他说 Do you know who she is? 我回答不知道。She is a famous porn star in India. 印度的女优。紧接着呢，又说了一连串让我觉得恶心到了极点的话，说什么我觉得你很美，你应该要是我的。最后又补了一句，我真的觉得你长得非常像这个印度的 AV 女优。你才是变态，你全家都印度变态。那大家可想而知，我当时是有男朋友的，而且还住在同一个屋檐下，他会对我讲出这么猥琐的话，可见他有多么的目中无人，色胆包天。那当下现场只有我一个人，那我其实很怕激怒他，那他又是一个酒后有暴力倾向的人，所以我就虚应了事，然后一转身他一不注意，我就赶快逃回了房间。等我回到了房间，我就把桌子啊、椅子啊、背包啊全部都抵在了房门口，真的是吓得我手都发抖了。现在想到还是觉得其实还蛮想哭，当下的那个气氛跟恐惧到现在都还是印象非常深刻。那这件事情呢，就是促使我立马搬走的最后一根稻草。你是不是以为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每段故事里被欺负的女主角最后都会硬起来，绝地大反扑。我也不例外。外表看似非常柔弱胆小的妮可，一旦被激怒了，还是会成为超级骚扰。后面的故事呢，是发生在于我搬离这个家的3个月后。有一天呢，我接到了这个变态房东的夺命连环 call， 但当时妮可在外面跟朋友餐叙，所以手机是关静音的，没有接到。那回到家才发现，手机上有非常多的未接来电。而回到家，我这新家的男室友就说，刚刚有一个印度男子来找你，但我看他觉得怪怪的，所以我就没有让他进来，我就把他挡在门口。然后我就觉得很奇怪，怎么会有一个印度男子要来找我？该不会就是他吧？那这个变态怎么会知道我搬到什么地方呢？
还上门来找我。这时候我就又有一种被跟踪的这个恐惧感。就在这个同时呢，这个变态房东又打电话来。其实我当时心里已经有一点不爽了，我就接起来，我就说 Hi, this is Nicole. What's wrong? What happened? Why you call me so many times? Is there anything emergency? 对方劈头就是一句质问，你是不是把我跟别人约炮的事情到处跟别人说？你不要在那边乱说话，你不知道澳洲法律吧？知不知道我可以告你妨碍秘密、诽谤、造谣？原来啊，这件事情是因为这个房东约炮的事情曝光了，跟女友大吵，然后他打死不承认，更小灯 Shuki 竟然找上门来要我闭嘴。但我听了都笑了，我就说 I don't know what you're talking about。你自己做过的事情心里有数，为什么要打电话跟上门来威胁一个早早就搬离了两不相干的房客呢？到底是有多气急败坏，还是做贼心虚呢？他继续大声谩骂，叫我不要否认，一直威胁我，一直说要告我。那他持续用那种欺负你不懂的这个态度啊，非常的目中无人，种种让我心里这个愤怒值呢累积到了顶点。从以前被言语骚扰啊，各种简讯骚扰，加上他骚扰我的朋友，还暴力对待台湾人，暴力对待女性，现在还跟踪我到我的新住处。我当下立马大爆炸，变身超级赛亚人，回呛。当时我觉得那是我此生英文最顺、最流利、勇气最佳的时候。Now you talk about law. Do you want me to remind you that you have done sexual harassment to me and to my friend? In saying those disgusting words to me, something like, oh, you look like a porn star, you're so beautiful, you should be mine, and you even physically harassed my friend with your filthy tongue. Do you want me to tell everybody that you're nothing but a pervert? There are even witness and proof that you are a violent alcoholic, and everyone knows that you cheat on your girlfriend all the time.Even your girlfriend knows who she is. So you want to talk about law? Let's talk about law now. Who is the criminal now? 这时候呢，原本讲话很大声的变态房东，突然声音变超小，甚至开始结巴求饶。Nico, you don't say something about that. Nah, I just want to talk. Please don't say something like that.最后我对他说 You deal with your own shit. I already sent your picture to my current landlord and my sharemate. If you dare to step on this land again, we will call the police right away. And you better be ready for jail. 然后呢，我就帅气的啪挂掉了电话。这一连串呢，就是你可能在澳洲遭遇到的性骚扰事件啦。真的是像8点档的剧情一样，所以尼可在这边奉劝大家，在找房子的时候一定要做 inspection 这个动作，最好呢能跟房东攀谈一阵子，了解一下这个人的为人。除了硬体的环境设施之外，这个你要相处的人也是非常的重要的。那当你观察这个人的同时，觉得苗头不对，就要赶快跳过这间房子。从此以后呢，我再也不找这个与房东同住的房子啦。当然啦，跟房东同住有好有坏，你可能可以加强你的英文啊，或者是你遇到很好的房东，他对你很好之类的。但也有可能跟尼可一样，所以来的第1年就遇到了这个变态房东。那其实尼可一开始也在想，到底要不要做今天这一集。我很怕台湾的家人会担心我，然后以偏概全的觉得说，澳洲就是一个很危险的地方。但我最后呢，还是决定要把这个我个人很惊悚的这个经验分享给大家。那希望大家都可以有这个警觉心，在找房的时候停看停，汲取尼可这个反面教材，在找房的过程中可以找到一个舒适又安全的住房环境哦。然后爸爸妈妈，我现在很安全，我现在遇到的房东都非常的好，那住的环境也都非常的舒适，所以不用担心我哟。好啦，最后我要来分享这个澳洲宝宝们都非常关心的租屋管道啦。第一个管道就是 Facebook。澳洲人呢其实非常喜欢用脸书社团，所以呢你只要上脸书，输入你想要去的地方，然后打上 rental 搜寻，通常呢都可以找到一个专门的社团，让房东可以提供这个招租资讯的地方。2. Gumtree
那 Gumtree 呢是澳洲人常用的一个平台，从租屋啊、租车啊、买卖各种东西，甚至是工作资讯，都可以在 Gumtree 上找到。虽然这个资讯呢会相对的杂乱一点，但也不失为一个好的找房管道啦。第三 Flatmate 其实是我个人蛮推荐的一个网站，这是一个专门找 share house 的网站。通常呢都是有人整租了一个房子，想要分租给其他的室友一起同住，所以对于背包客来讲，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用的神器哦。好，那最后一个呢就是 Real Estate， 这个呢是澳洲的一个连锁房屋中介系统，小从一个单一的房间，大到整栋出租，在上面的物件可以说是应有尽有啦。因为透过 agent 租房会有这个合法的契约存在，所以对双方来讲也都更有保障。所以当这个房子有问题的时候，租客也可以立马联络到这个物业管理的人员，比较不会求助无门或是置之不理的情况发生。当然你也可以透过 LINE 啊或者是脸书这种背包客的社群平台来找房子啦。但如果背包客遇到工作必须要绑宿这个情况怎么办呢？所谓的绑宿呢，就是一个条件的交换啦。对方介绍你到他的公司工作，那你必须要住在他所提供的宿舍里面。那背包客遇到这样的情形，也必须要先做好 inspection， 必须要好好的观察这个住宿的环境是不是合理。你可就有听说过住宿环境非常差的农舍或者员工宿舍，可能7、8个人塞在同一间房间，或者是非常破旧的木造房屋，但收费比外面的单人房还要贵。那这种呢，就可能是不肖的业者想要从员工的身上回收或者是压榨这个住宿的费用啦。所以遇到这种环境很差的状况，背包客们必须要保护自己，那三思而后行，这个工作到底值不值得？所以啦，出门在外找房停看听，发现苗头不对，快闪就对了，下一个会更好。好啦，尼克今天的故事就说到这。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分享、按赞，也可以 follow 我的 IG 账号 Nico， 不定期也会有动态更新哦。有什么问题，欢迎在下面许愿留言啦。那我们Nico下次见啦，拜拜。